誰能想到，中國居然真的把鐵路修進了撒哈拉沙漠？2月1日，中國鐵建承建的阿爾及利亞西部鐵路礦業線項目全線正式通車。這條鐵路全長950公里，需要穿越撒哈拉沙漠。要知道，撒哈拉沙漠是公認的基建禁區，放眼全球，能接這種燙手活的國家屈指可數。偏偏中國不信這個邪，憑着一股韌勁，硬生生把一條鋼鐵巨龍鋪進了這片茫茫沙海。大家好，歡迎來到星球熱點，國際大事從不學習，輿論場中抽絲剝繭，聚焦獨家中國資訊。點讚、訂閱加小鈴鐺，帶你用不一樣的視角讀懂中國故事。誰能想到，全球公認的基建禁區撒哈拉沙漠，如今也跑起了中國建的火車。2026年2月1日，中國鐵建承建的阿爾及利亞西部鐵路礦業線全線通車，950公里的鐵路線直穿撒哈拉腹地，這還是非洲第一條沙漠重載鐵路，說它是沙漠裡的奇蹟，一點也不誇張。當天，阿爾及利亞總統特本特意親自趕到通車儀式現場，並宣布這條鐵路全線運營。這位總統的重視，明眼人都能看出來。他不僅親自上前迎接了從南部挺杜夫開來的首趟客運列車，還親手按下按鈕，發出了首批鐵礦石貨運列車。站在鏡頭前，特本毫不掩飾自己的讚美，直言這條鐵路是阿爾及利亞獨立以來最大的戰略項目之一。不僅如此，他還特意轉向身邊的中國建設者，語氣裡滿是真誠地說道：“感謝中國朋友們。你們克服了連我們都覺得棘手的極端自然條件，把看似不可能的事變成了實實在在的現實。能讓一國總統親自站台點讚，這條鐵路的分量不用多說也能明白。可很少有人知道，中國人在撒哈拉修鐵路之時有多麼步步驚心。要知道，這裡白天最高溫能衝到50度，地面被曬得發燙，工人們中午根本沒法幹活，只能趕清晨和傍晚的時間搶工期。幾分鐘下來，衣服就能被汗水浸透。到了晚上，氣溫又驟降，冷熱交替的極端天氣，不光人扛着費勁，施工設備也總出故障，光維修調試就耗了不少功夫。更難纏的是風沙和流動沙丘，狂風裹着沙子能磨壞金屬設備。前一天剛平整好的路基，第二天一早可能就被埋了半截，工人們也只能重新再來。不止如此，這片施工區還是實打實的四無荒漠，無人、無水、無油、無信號，工人的吃喝住行全靠自己解決，想跟家裡報平安都得找半天信號。可即便如此，8000餘名中阿建設者還是在沙漠裡扎了2年根。為了趕工期，他們實行3班倒，夜裡開着照明燈鋪軌，遠遠望去，沙漠就飄着一條長長的光帶，從天黑亮到天亮。這樣的場景整整持續了24個月，從未間斷。當然，中國人幹活從來不是硬扛，更講究巧勁。為了破解沙漠施工的難題，中國工程師們想出了不少土洋結合的高招。他們借鑑了中國新疆和若鐵路的防沙經驗，在鐵路兩側扎起2米高的阻沙障，又種上耐旱的沙棘，像給鐵路搭了個防風沙屏障，硬生生把流動的沙子擋在了外面。針對沙漠地基不穩的問題，工程師們又琢磨出震動壓實加土工隔山技術，把路基的承載力提高了40%以上。就算重載列車開過去，路基也紋絲不動。最讓人叫絕的還是軌枕的設計。項目團隊特意把軌枕做成收腰形，還預留了排沙孔，這樣沙子就算鑽進軌道縫隙，也能自己漏出來，再也不用工人天天拿着工具清理，省了不少力氣。就這樣，工人們不僅克服了各種困難，還創下了不少亮眼的記錄。比如24個月新建575公里路線，生產軌枕110萬根，鋪焊軌580公里，比原計劃提前3個月完工。單日鋪焊軌4公里，日產軌枕5200根，還首次在阿爾及利亞用上了 CPG 500長軌鋪軌機，一次性鋪好504米長的鋼軌。這些記錄連阿爾及利亞公共工程部長都看呆了，忍不住點讚。中國技術真的把不可能變成了可能。說到這兒，可能有人要問了，這麼艱難才修起來的鐵路，到底給阿爾及利亞帶來了哪些好處？那可太多了。對阿爾及利亞來說，最直接的好處就是盤活了南部的礦業，還省下了一大筆錢。
這條鐵路一頭連着南部的加拉傑比萊特鐵礦，另一頭連着北部的城市貝沙爾。鐵礦石從南部運出來，經貝沙爾再往北，就能送到奧蘭附近的鋼鐵生產基地加工。以前因為交通不便，這片鐵礦的礦石要麼運不出去，爛在山裡，要麼靠汽車運輸，成本高得嚇人，根本不賺錢。現在鐵路一通，每年能運輸5000萬噸鐵礦石，運輸成本直接降了30%以上，相當於給當地礦業裝上了加速器。據當地國有企業 Ferro 披露，加拉傑比萊特鐵礦初期年產能大概是400萬噸，到2030年就能提升到1200萬噸，遠期目標更是能達到年產5000萬噸。等礦山全面投產，阿爾及利亞每年能減少約12億美元的鐵礦石進口支出。說句實在的，這可不是一筆小數目，相當於給國家財政省出了一大筆零花錢，還能帶動鋼鐵產業發展，給國家經濟注入新動力。比起國家層面的好處，沿線老百姓感受到的實惠、更直接、更貼心。這條鐵路實實在在改變了他們的出行和生活。以前從貝沙爾省到廷杜夫省坐汽車要走8個小時的爛路，坑坑洼洼不說，遇到風沙天還經常堵車，耗時長還不安全。現在坐火車只要3個小時就能到，票價還便宜，省心又省錢。鐵路沿線還設了不少客運站，村民們種的水果、養的牛羊，當天摘下來趕上車就能運到大城市賣掉，再也不用怕果子爛在地裡。牛羊運不出去，收入也跟着多了起來。有個當地牧民說起這條鐵路就笑得合不攏嘴。他表示，以前孩子上學要走2小時山路，風吹日曬的心疼得很。現在好了，家門口就能坐火車，省事多了。這條鐵路就是我們的幸福路啊！除此之外，這條鐵路還完善了阿爾及利亞的國家鐵路網，把西南部的礦區、北部的工業區和港口緊緊連在了一起。往後，沿線說不定會興起新的加工廠、物流園，能創造大量的就業崗位，讓更多當地人能在家門口找到工作。有經濟學家預測，這條鐵路大概能讓阿爾及利亞西南部省份的 GDP 增長10%以上，還能吸引更多外資，助力國家長遠發展。與此同時，埃塞俄比亞索馬里州也格外熱鬧。由中國東方電氣集團承建的阿伊薩風電項目於1月31日在這裡舉行了投產發電儀式。這場儀式的規格可不低，埃塞總理阿比、吉布提總統蓋萊、索馬里總統馬哈茂德都到場出席，足以見得這個風電項目在東非地區的分量。儀式現場，埃塞總理阿比毫不掩飾對這個項目的重視，直言清潔能源是埃塞長期經濟發展的關鍵。而阿伊薩風電項目正是埃塞靠着本地資源實現自力更生的重要一步。他還特意點名感謝，把中國東方電氣集團放在了顯眼位置，感謝中方和當地各方一起推動項目第1階段順利完工。這份感謝可不是客套話，畢竟從項目啟動到首批機組並網，背後少不了中方團隊的實打實付出。說起來，阿伊薩風電項目可不是一拍腦袋就上馬的工程，早在2017年就已經啟動建設。東方電氣和埃塞俄比亞電力公司簽下總承包合同後，就開始了穩步推進。這個項目是埃塞目前規模最大的風電項目，設計總裝機容量達到120兆瓦，要安裝48台單機2.5兆瓦的風電機組，每一台設備都由東方電氣研制提供，還配套建設了完整的風場、變電站和輸電線路。如今第1階段的建設已經落地，32台風電機組全部安裝完成，成功實現並網發電，一下子就有80兆瓦的清潔電力注入了埃塞的電網。這一步的完成，意味着埃塞的綠色能源建設算是邁出了實打實的一大步。熟悉埃塞的人都知道，這次項目落地的索馬里州本就是個能源寶藏地，當地的風能、太陽能、天然氣資源都十分豐富，之前只是缺少成熟的開發技術和建設能力。這次阿伊薩風電項目算是把當地的風能優勢真正盤活了。埃塞俄比亞電力公司首席執行官阿謝比爾·巴爾查也直言，這個項目是埃塞重要的綠色能源基礎設施，它的投產帶來的好處可不是一星半點，最直接的就是給亞吉鐵路經濟走廊的建設添上了關鍵一筆。亞吉鐵路作為東非的重要交通幹線，沿線的工業和基礎設施建設都需要穩定的電力支撐。現在阿伊薩風電項目的清潔電力跟上了，這條經濟走廊的發展自然也就有了更可靠的能源保障。除此之外，埃塞对吉布提的電力出口能力也跟着提升。在此之前，埃塞的電力出口規模有限，這次風電項目投產不
不僅能滿足本國的用電需求，還能把多餘的清潔電力輸送到鄰國，既增進了區域間的能源合作，還能為埃塞賺取不少外匯，算是一舉兩得。目前，阿伊薩風電項目只是完成了第一階段，剩下的16台機組還在規劃建設中。等全部48台機組都投運後，項目年發電潛力能達到4.67億千瓦時，屆時埃塞的綠色能源供應能力還會再上一個台階。從鐵路到風電，中國企業在國外的建設項目從來都是實打實解決當地發展的剛需。往後說不定還會有更多的中國基建走進世界各地，讓更多人看到中國的實力。好了，今天的內容到這裡就結束了。如果你喜歡小編的影片，還請大家多多點讚轉發，讓更多的人一起見證中國進步。關注我的頻道，這樣既能回顧往期視頻，又不會錯過之後的精彩內容。那我們下期節目不見不散。